90後嘅僆仔，你哋可能唔識我，但係你哋一定聽過我嘅歌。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傷心對吧？從遇見的一剎，是捉緊了嗎？若抱住別作夢未得寵，看到的聽到的不要信，遺憾是閉起眼時，才望見世間多少暗湧。即使多風光都要清醒，有幾多掌聲也是孤清。你只可聽到我大笑聲，哭泣也未放聲。一刀了斷，別要再見，別再記起最深刻畫面。棄掉照片，就算中箭，亦要記得成熟地表演。點樣擺 pose 都有你嘅事，點解穿黑絲都會變怪異？點樣講清楚都説有暗示。Yeah, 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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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.